欢迎回到管理不靠吼。今天这集我们要直接拉满副本难度啊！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魔兽世界的 BOSS 来当主管，每天上班就跟打团一样，还没到中午就灭团3次，这到底要怎么活？今天我就要带你一起来盘点那些真实存在职场里面魔兽 BOSS 型的主管，从奥克尼西亚、奈法利安、哈卡到伊利丹，搞笑吐槽中带点血泪。看完记得留言，你身边到底是哪只王？第一位登场的 BOSS 奥尼克西亚，这种主管的特色就2个字：喷爆。早上还在跟你微笑的说辛苦啦，下午一开会直接进入 P2， 空气变热，桌子震动，下一秒开始狂喷火球 AOE， 而这个时候全场进入职业自救模式，圣骑士已经默默的开无敌，手上随时点着炉石准备回主城。猎人装死倒在椅子上面，假装自己不存在，最好不要被点到名。术士开始默默绑灵魂石，等一下灭团就可以自己爬起来继续做报告。萨满看了一眼，正负冷却，准备好会议结束后自己再想办法复活自己。盗贼早就已经按下消失了，整场会议静音加画面最小化，存在感压到最低。法师直接冰箱保命，心理建设是撑过今天就好。整个部门变成副本开荒现场，大家只剩下一个目标：我要活着走出这间会议室。我自己还真的遇到过这种奥尼克西亚型的主管，早上还在跟你聊早餐吃什么，昨天晚上你去哪？结果下午接到一通电话，立刻黑化变身，一路喷爆，烧满1个小时，从报表烧到个人心灵，根本就是无差别攻击。而这种主管最麻烦的就是你永远不会知道他什么时候会爆，没有人敢随便开口，没有人敢多问一句。大家的 KPI 从把事情做完变成今天别被火球喷到。说真的，情绪稳定是主管最基本的职业素养，你稳，团队才稳。你如果整天在那边爆炸喷火球，最后面只会是灭团重开，还不一定有工会要收你。第2位要登场的 BOSS 他是奈法利安，这种主管就是改规则王。今天说要这样做，明天说要整个方向重改，做到一半还能说停，我们重来。这个方案我想要改一下。每次进副本，大家都不知道今天的玩法是不是又改了。打奈法利安的时候就是这种感觉，打得好好的 ，BOSS 忽然大喊：“法师不准用魔法哦！”通通给我拿法杖上去敲。法师听到也只能默默的往前走，把平常拿来加智力的法杖对着 BOSS 猛敲。边敲边碎念啊，这样真的有输出吗？猎人也认命了嘛，收起弓，开始翻背包，从仓库的底层挖出一把上次还是10级在路边捡到的双手剑，边挥边自嘲啊，这把是拿来装饰的，今天真的要拿出来用吗？萨满怎么办？没办法直接开嗜血硬干，来啦，反正这团死定了，干脆开一开算了。术士默默的绑好灵魂石，心里面又想着，算了，等一下灭团我自己来捡尸吧。牧师放弃治疗，改补心态，嘴巴念念有词，可以的，我们可以的，真的没问题吧？盗贼呢，已经消失了，人还在，灵魂早就已经退团躺平了。最惨的是谁？其实是新人，菜鸟刚学完上周的 SOP， 结果今天主管丢一句不好意思，流程全改。新人听完以后直接跳出游戏，打开巴哈姆特的魔兽版，搜寻，请问奈法利安这边一直改规则是要怎么打？然后边爬文边崩溃，心里面想的，我靠，这是什么副本？真的有人能活着过关吗？而这种改规则王的主管，最可怕的不是改一次，是改到大家失去斗志，没有人想要认真输出，因为再怎么做，可能明天又是整组重来，久而久之，士气归零，态度变成好了，改吧。其实稳定就是最强的战术，主管稳，团队才敢 all in 嘛。不然每天进副本都在想，今天又要改什么花招？这种局最后面通常只有一条路，它叫做灭团。第3位 BOSS 哈卡，讲到哈卡你就知道，他最强的技能其实从来不是什么大招，而是传染。打哈卡的时候，只要一个人中毒，没有人处理，毒就一路蔓延了，整个副本空气都会变成绿色的，最后面全团毒发身亡。职场里面的哈卡型主管也是一样。每天上班都像进了祖尔格拉布，主管一进门，气氛直接变成绿色的，整个办公室弥漫着怨气、冷嘲热讽、无限负能量，
一句话就能让全团士气中毒，而且还有无限扩散的效果，整间公司全体共鸣。这种状况下，今天团队成员的状况大概是：法师打开信箱，收到主管冷嘲热讽的信件，直接空蓝，心里面想啊，完了，今天法力已经耗尽。萨满试着硬撑，要不要开一个嗜血看看？结果看了一下毒气浓度，说啊，算了啦，救不回来。术士看情况不妙，又开始绑灵魂石了。等一下灭团，我还是自己起来收拾残局吧。牧师呢，直接躺平不补了。这种毒圈补跟不补也是一样，各位加油。盗贼早就已经消失潜行，人在会议现场，灵魂又开始挂机退团。圣骑士看到哈卡走进来，毒气刚蔓延第一层，也不多说，直接无敌如石，瞬间离开，传送回主城。全程零污染，速度一流。接下来就是猎人的高光悲剧时刻，哈卡放图，主管甩锅，第一个指明的就是猎人。这个负能量的锅你去解一下。猎人只能站起来，拉着情绪炸弹风筝满场跑，边跑边心累说：“我靠，这到底是什么工作？装死没按好，风筝绕场跑歪了。”第一个倒下的永远都是猎人，肢体一躺 ，BOSS 冲进团里，一波爆炸，灭团收工。最经典的就是灭团后，团员开始检讨：你刚有射好吗？风筝拉法是不是怪怪的？你是不是没驱散？猎人心里面只想呐喊：我都死第一个了，我还要被喷。宠物更惨，什么都没做，就是单纯的陪他的主人一起跑一跑就领便当，完全就是工具人的陪葬组合。那新人看到这个状况呢，他才第3天报道，看到主管黑脸走进来，当场 auto 加 tab。打开巴哈姆特魔兽版，搜寻哈卡血翼职场求生指南，滑着滑着悟到了，这团没救。而哈卡型的主管代退，最可怕的他不是工作难度，而是负能量爆炸，热情、创意、士气，一句句的毒话全数清空。一开始只有主管中毒啊，后来整个部门开始感染，最后面是其他部门发作，整间公司变成祖尔格拉布。全员毒发同乐会，因为一个主管的情绪就是整个团队的空气品质。你要是整天放毒，你就别期待人在毒雾里面发光。说真的，主管的自己的心态稳，才带得稳团队。你自己放毒，下面的人再怎么嗜血加速，他也是在毒雾里面跑圈而已。而哈卡型的主管最经典的台词就是：你们今天怎么这么消极？其实老板。正因为你就是病毒本尊啊！场的第4位 BOSS 就是传说中的伊利丹。这种主管最爱讲的一句话就是 "Are you prepared？" 你准备好了吗？问题是，不管你准备了多久，做得多完整，他永远都觉得不够。报告改了3版，他说这个细节还可以再调整。熬夜报告改了1周，他说逻辑再优化一下。KPI 跑完了，他说这个数字怪怪的。再想想，搞到团队崩溃，加班变日常，结果永远都卡在还不够完美。而副本里面的伊利丹也是一样啊，刚开场就问你们准备好了吗？结果整个团队开始爆气，法师说我的魔法面包已经准备了2个月了，妈的都快过期了好吗？猎人说我的宠物饲料都快喂完了，你什么时候开打？萨满说反正我也是进来放嗜血的，你喊声就好了。我也不知道要准备什么。术士，我的灵魂石最多就绑1颗，又不能绑10颗，你要我怎样？牧师说心态啦，我现在只补心态，这场就是心理战，不是副本战。盗贼，我已经无聊到开锁技能都快练满了。圣骑士这个时候通常会淡淡的补刀啊，没差，你怎样都行，反正我的无敌如石也准备好了。结果打到一半，伊利丹又来补一句，就这点准备吗？全团静默，心里面同步爆炸啊！好啦，那不然你来打，你行你来。画面拉远，这个时候角落传来德鲁伊微弱的声音：我到底是要变熊还是变豹？到底是要变树还是变鸟？还是干脆变神经病就算了？你会看到他的精神错乱的变来变去，一下救火，一下补血，一下跑路，什么都扛，什么都顶。结果整场最没存在感的就是他，因为真正的出事的时候，还会有人喊一下：得补一下。而伊利丹型的主管最经典的就是这种永远不满足的完美主义。
简报雕细节，专案卡进度，重复改到天荒地老，改到团队士气崩溃，专案永远都会停留在准备中，交不出成果就是一场接着一场的检讨会议。因为准备好只是主管的幻觉，交付才是真正的开始。因为其实如果你只会无限准备、无限刁难，最后面只会准备好去开检讨会议而已。好了，今天4大魔兽主管介绍完毕，不知道你最怕遇到哪一种？虽然这些梗听起来很搞笑，但职场的日常真的比这些副本还要难打。很多主管也不是故意要当 boss， 只是他们压力大，状况多，一不小心负能量就会把整团给喷灭，搞得大家哀鸿遍野。但说到底，无论你是小兵还是指挥官最重要的就是你要稳住你自己的节奏。该补血的时候补血，该输出的时候输出，该灭团就笑笑重来。毕竟职场就是一场没有终点的副本，稳住心态才能一路打到通关。而这些曾经喷过你、甩锅你、搞烂专案的主管，有一天他们也都是你故事里面的小王而已。至于 NT 呢？你有没有发现我从头到尾没有提到 NT？ 因为 NT 其实不会参与到这些纷争里面。对于真正的 MT 来说，他自己的装等够高，技术过硬，他看到这一团不行了，他根本不会浪费时间去吵，他只会默默滑着手机，开始看下一团的 interview。毕竟王牌不跟烂团纠缠，高手只挑好团进场。所以你公司里面最稳的大将，不抱怨不吵闹，当他们消失了，通常代表这团真的不行了。如果你也遇过这种魔兽级的主管，欢迎在留言区分享你的团灭故事，也别忘了按赞订阅。下一次我们再一起组队打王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拜。